你有没有想过，如果走路、走楼梯、做运动，甚至连坐低都觉得困难的时候，你的人生会是怎样呢？今集你是主角的嘉宾，小个嗰阵骨络已经不再发展，四肢完全扭曲，他怎样面对每一日呢？邓嘉玲天生患上成骨不全症，又俗称玻璃骨的病，影响骨络的发展，令四肢出现扭曲。就不像一般小朋友一样可以翻学可以读书，因为爸爸妈妈都很希望是保护我，不会受到外界的歧视或者伤害。所以其实由小到大都成为了一个三步不出闺门的女仔。但疾病并没有阻碍邓嘉玲学习的心，她在屋企自学，后来更考进公开大学。不过一次恋爱上的失意，令她陷入抑郁的状态。在镜子里面见到自己的时候，就开始觉得自己是很不完美之余，同埋对于同对方嗰个相衬度系好有距离，到最后啦，我哋都决定咗分开嘅。怀疑自己，否定自己，到最后佢点样揾到自己嘅价值，仲成为其他人嘅激励，咁就要留意你是主角啦。若果你都想分享上帝怎样编写你的人生故事，表达对他的感谢，藉此传扬福音，请打来3108-6048，可能下一个主角就是你了。万圣节都是开 party 啦，万圣节是鬼节来的，你千祈不要碰啊。万圣节好嘢啊，可以扮鬼扮马。现在的万圣节只是糖衣包装来的。魔鬼话做自己好自由的，耶稣话懂得真理才是自由啊！万圣节鬼都话懂得真理，万圣节鬼话魔鬼话做自己好，不如听下佢点讲啊！佢究竟系边个呢？佢就系现时喺中国基督教播道会广福堂牧会嘅余士扬牧师。余牧师有多年牧养信徒嘅经验，并且喺伦理同埋护教方面都有深入嘅研究。不过今次是他第一次面对镜头跟大家分享信息。除了有些味道是很自然不太习惯之外，但其实我也很兴奋，因为我自己的蒙召的抱负是很想透过将神的说话圣经去讲明，还有让人知道和我们不单是生活，我们生命的关系是怎样，让人能够从神的说话上面得着益处。不知道今次的属灵教室万圣节搞什么鬼，又有些什么精彩内容呢？撒旦怎样在伊甸园去攻击人，以及上帝怎样英雄救美。我在里面不单止去剖析到西方万圣节的来由，亦都去对比我们中国人都有所谓七月十四遇难节，我们对鬼神观的理解，进而讲到魔鬼撒旦怎样透过这些东西去欺骗我们人，以致成为罪的奴仆，最终灭亡。若果你想拆穿魔鬼撒旦藉着万圣节的诡计，还想知道耶稣基督如何施行救恩，令我们行真理得自由呢，就一定要留意一年两个礼拜的属灵教室万圣节搞什么鬼了。在刚刚过去的二手名牌衣饰慈善义卖日已经圆满结束了，在这里很多谢有份出席的你，也很多谢一班工作人员落力帮手，你们每一位的付出成就了这个活动的诞生。现在就看回当日的情况。我今天来到是很惊讶的，我没想到这些东西真的漂亮得很重要。我很多谢弟兄姊妹这么舍得将他很心爱的衫捐出来。今天买了个表，因为很开心，这个全场有一个这么漂亮的表，我又很喜欢。今天很开心看你们这么多人这么落力，所以我们是更以一个心意支持。在这两天见到有不少人一家大小来到香格里拉选购袋和衣饰，也都有不少热心人士捐出他们心爱有价值的衣饰，透过今次义卖行动换取更大的价值，支持创世电视和人生热线，祝福更多的人。而在第一天的义卖活动，我们还收到支持者一次过捐献五个他心爱的袋，为的是支持一直陪伴他鼓励他的创世电视。斯文姊妹的创世日子，
咁呢個係我最中意睇嘅節目，因為係好受鼓勵嘅，係啊，因為都係好現場嘅訪問啦，跟住佢哋就講神喺佢哋嘅身上嘅工作，咁我覺得係我好中意呢個節目咯。今次嘅慈善義賣最感動嘅係可以親身見到一班同行者，了解你哋對創世電視嘅意見，你哋對電視台嘅支持認同，令我哋覺得好鼓舞啊！因為我覺得創世電視真係好有意義啦，我哋香港咧一個唯一基督教嘅電視台啦，咁我都好希望可以俾佢哋繼續有資源同埋資金去繼續發展。我屋企咧，我就係即係開定我其他，我除咗新聞之外咧，我係唔睇電視劇嘅，我係睇創世電視。咁我屋企啊，我仔啊，先生啊，翻嚟啊，即係時不時都聽到幾句説話，都係會入腦啊嘛。即係嗰個福音嘅傳播，覺得好感恩，因為我真係可以24小時成日開住呢個電視台。創世電視一開始嘅時候咧，我都係你哋嘅支持者嘅。我覺得香港能夠有一個咁樣嘅電視台咧，去傳揚福音咧，係好值得支持。咁今次你哋需要經費有舉行依一個嘅慈善義賣，所以我係一定嚟支持啦。有參加者認為，透過捐贈二手衣飾嘅方法進行慈善義賣，亦都可以為環保出一分力。我哋都希望能夠籌到款為創世電視。咁而個形式咧係 recycling 啦，係咪？有一啲人係覺得，咦呢一個物品我用過咯，但係又有啲人覺得係新嘅，咁而喺當中呢一個交換之中，又可以為創世電視籌到款，三贏咯。咁因為一來咧，我好支持創世電視啦。咁第二來咧，我又好中意買嘢嘅喎。咁啊兩樣加埋曬，咁所以就啱曬我啦。咁我一定會大力支持嘅。在这两天亦都吸引了不少外籍人士又或者不认识创世电视的人来到，我们感恩可以透过这次机会被人认识到创世电视的节目和使命。其实我们本身都是想着来吃东西的，但是跟着在附近就见到有慈善义卖，这样很有意思可以做善事。其实我今次是过客的探仔和新抱，他说今天有个义卖是为创世电视，我都听过这个名字，而且有订天使心的给我们在芝加哥的机构。无论当日你是经过来支持又或者是特登来都好，真的很多谢你们每一位啊。今次所筹得的款项将会用来筹建创世电视的新厂房和人生热线的辅导热线服务间。所以咧喺度咧真係好感恩，亦都代表視團、代表創世電視咧，去祝福每一位咧支持過我哋嘅觀眾、我哋嘅朋友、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我相信咧，你哋所獻上嘅一定係蒙神喜悅，並且咧就好似我哋今次嗰個主題一樣，與人分享心愛嘅，你能夠換取更大嘅祝福，因為佢哋會得著耶穌嗰種盼望。透過我哋嘅節目，將愛同埋真正嘅盼望、真正嘅福氣傳遞俾我哋嘅身边每一个人。再一次多谢你们，如果你们有其他方式想支持我们在媒体宣教上和我们同心同行的话，可以打来2209-6280间。今次义卖活动得以顺利举行，感恩有赖你们身体力行的支持，排名不分先后。如果你想支持创世电视的福音制作，又或者想紧贴我们的最新消息，都可以打来3108-6048，又或者 click 入我们的 Facebook。下集创世情报站再见，拜拜。